跟我爸学兽医，真的有断子绝孙的风险。除了总被牛偷骑下山路，也总是被迫品尝各种液体。就是你所说的哪样？转移了，扩散了，别整了，血有毒，别整了。这天，我在家等待接收我爸的父亲节礼物，礼物没等到，等到了一个恐怖病例。那狗吧得那个乳腺肿瘤了，这是我爸离死亡最近的一次。我们赶到时，围观的村民们都被吓坏了。这马太吓人了，真像那个女的似的，长那乳腺癌了。那乳腺癌它是。妈老狗了，都多少年纪了，有得。为了更好地观察肿瘤的情况，众人合力将狗狗控制住。我爸一针麻药扎下去，这才清楚地看到狗肚子下的大肿瘤。硬不硬？硬。哎呦我天，咋这牛的狗瘤？肿瘤。这狗几岁了？这给它切除10多岁了，都10多岁了。干啥呀？给它切除。这龙寿的啥都能整。咱们有没有架子呀？这把锅拔出来。狗主人负责搭建手术桌，我爸的俩徒弟则负责观察狗的麻醉情况。你干嘛？哎，白扯。正把窝的，被狗给咬住。安装师傅呀，我妈给家呢，你直接去吧。正拍着我爸的两个傻徒弟，神秘礼物的快递就到了。等我爸做完手术回家，第一时间就能享受到这份礼物，既能让他舒服至极，又能让他放松身心。后呀，这回就给我捅完了，这个不动弹了。将所有工具都消毒后，大肿瘤切除术正式开始。这筋老粗了。为了防止手术大出血，我爸提前把大血管都封住了。谁曾想一刀下去，意外还是发生了。肿瘤血直接喝嘴里了，就不会得癌症了吧？不知道什么液体经过刀口的泄压，一股脑的喷射而出。点背的我爸结结实实的吃了一大口。血有毒，别整了。哎呀，这血有毒，快点吐出来吧，快点！上个白酒，白酒。养牛户拿来3篓子，让我爸先简单消个毒。这玩意谁2年不得啊？你净给出难题了。这就是你所说的哪样？转移了，扩散了，别整了。虽然围观的大哥一个劲的劝我爸放弃，但擦干净脸的老父亲淡定的宣布手术继续。一直淌血啊！这毛细血管多啊！哪个给拿掉啊？不是这也叫自费手术，你说这得啥样？我真害怕手术还没结束，狗就嗝屁了。好在我爸动作够快，10分钟过后，大肿瘤终于被成功剥离。哎吧，还上大呀！这肿瘤啊，恶心！哎呀，烂了！虽说成功取出了肿瘤，但伤口处的出血却越发汹涌。肾心，看这突血管看着了吗？一个啥呀？我爸赶忙用针线缝住血管，并让2徒弟抱来牛津罐，准备给狗狗来个物理止血法。这是什么药？铁蛋，手放是张亮的，零下197度。这是凉是热？凉了，沸腾。直接零下197度。冻着了，冻完了这不还出吗？直接给冻坏了。添加物。出血点被一一封住后，手术终于来到了缝合阶段。这是打点滴。那切那份，用了合医疗好。这玩意合医疗。缝合的过程无聊且漫长，墙头围观的大娘回去睡了个午觉，手术才终于结束。轻松费时人软。随后，我爸给狗狗打了一针解药，沉睡中的狗狗也逐渐苏醒过来。下了手术台了，死不了了，原版全都。哭了？哭啥呀？哭啥？给救你命你还哭呢？为你做手术早吃过肉了。刚才低血了做个手术。狗是人类的朋友。那对，最忠实的，它是最忠实的。在我爸给狗打消炎针的时候，院里的母牛像疯了似的叫得厉害。原来家里除了狗狗，他的儿子也生病了，肚子疼得有些厉害。2徒弟跟我爸正在配药，我突然发现刚才还在院子里学狗走路的大徒弟突然就不见了。从编导小姐姐的镜头里，我才知道他偷了围观大哥的摩托车，不知道干嘛去了。他干啥去了呢？7岁，你摩托车骑为民去了。这是叨应，这回啊！哎呦，给你打招呼啊！我还有事儿呢。好在没过5分钟，远处就出现了大徒弟的身影，原来是给大家买水去了。来水瓶来，你来个。很贵吗？太好了，减肥了该。谢谢。给小牛打完针后，便到了喜闻乐见的算账环节。总共
给100，我给100，行不行？我都行，哎呀妈呀，感谢啊，龙师傅啊！做了一场大手术的狗狗，按理需要打7天的消炎针，要不然很容易感染死亡。但狗主人却委婉地拒绝了。别打了，你们打成天打我没有功夫啊！哎，我这救他一命了，他能咋的？那你再干啥我也没招。他要我卖他，我这不舍不得。在我们农村，一只狗就值几十块，1000多块的点滴费都能买50只新狗仔了。狗主人能花钱做手术，已经是仁至义尽。是死是活，只能看狗狗自己的造化了。但在我爸临走时，狗主人的善良还是战胜了绝情，让我爸停车，留些药给他。因手术期间，老父亲被肿瘤血喷了一脸，嘴里也有很多。我想带着老父亲去医院化验化验。哎呀，没事的，擦了你看见。我爸却一点不慌，要继续踏上急诊的路，忙活到傍晚。我和我爸终于收工回家，老房子的装修接近尾声，正好去看看装修进度，顺便献上我的父亲节神秘大礼。那怎么样？太亮了，焕然一新是吧？啊，这真好，嘎嘎地。那台旧空调我让他退休了，你换个新的。哎呀，挺好，我那台旧的都用了好几10年了吧？我爸是个念旧的人，信任的牌子一直用，熟悉的路一直走。几十年前，我爸从镇上抱回一台美的空调，此后每个闷热的午后，他都嗡嗡低鸣，把热浪嚼碎，吐出清凉的风。我爸也开着他那台旧面包车，碾过田埂和土路，去治愈那些不会说话的病痛。如今旧空调终于退休了，这个40年的老牌子，用更科技、更环保的方式，依旧守护着我和我爸的夏天。我爸这2年火了，他上央视了，当劳模了，直播带货了，接广告了，但他依旧是龙兽医。好不好接这个？奉献给爱情。啊，好。我介绍你们俩播吧。我先去了，你们不俩啊，你过去。你就听那个五子片吗？55年去是龙寿金七树，俺家从03年开始养的，都是龙寿医。他们家我跟你说，有老婆，有的媳妇都有点。我的朋友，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？我不停地问，我不停地找，不停地笑。长路奉献给远方，玫瑰。我欠你这么多钱，没有气没有力的，这你必须拿了。这一份心意，今天回家就给他用。